云林草岭石壁山区杨种9万丛的樱花，这几年嘛变作是国内赏樱花热门景点。最近樱花搁要开啊，公所是对2月7日开始举办樱花节，嘛开过4条交通车路线，欢迎民众来观光行搭看樱花。游客行第一开甲真旺的Sakura树卡，体验穿日本衫翕相纪念。云林草岭石壁山区种几万丛Sakura，面积有18公顷。这几年来，成袂少游客来这看Sakura。根据观光署统计，去年来草岭看Sakura的超过20万人次。我觉得非常的漂亮，然后而且好像还没有到最盛开的时候，对不对？等它更盛开的时候，一定非常的美。之后会想要带家人一起来这边观光。云林县府文管处表示，最近草岭石壁Sakura陆续咧开，Sakura活动会为2月7日到3月7日，主要看Sakura的所在伫草岭青山白农场、石壁到中心木美人谷等景点。云林县府甲高溪乡公所规划特色游程，是啊，佫通穿日本衫，要予游客看Sakura有佫较好的体验。好，我们来做工，把家乡的环境整理好，把该服务游客的所有的设备，包括卫生设备等等，也会有4条的这个接驳路线啊，那一次呢只要50块，让大家可以非常轻松不要浪费很多时间，甚至做环保，就来到整个我们美人谷、九重神庙还有青山坪所有的这个樱花的一个场景。文管处表示，这几年来草岭石壁看Sakura活动，请真侪游客来，定造成塞车。即马假日部分路段有实施交通管制，游客会当利用大众运输，嘛透过过来的单位甲在地社团讨论设置停车场便所，互游客看Sakura更较舒适方便。记者综合报道。